猫猫真的会有记忆吗？墩墩，你真的记起你的大哥了？没错，左边半个中国的墩大哥，其实还有一个哥哥 NONO， 他是我养的第一只猫，因为怕生，出发房车旅行时把它留在了妈妈身边。墩墩跟他一分开就是3年多，如今宝宝出生，妈妈搬来大理定居，我们家也迎来了猫猫大团聚。我的诺诺回来啦！比起其他猫咪对 NONO 保持警惕，墩墩一直在抽筋。是你吗，大哥？墩墩一直跟着诺诺，即使分开了3年，墩墩也没忘记自己是个小弟。不是墩墩啊！大哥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走走看看，显然还没反应过来，在他们的眼里，墩哥怎么怂了？还是满脸的问号。啊嘿嘿，10分钟就被收买了。猫猫已经在今天晚上分出了阵营，3只有颜色的为一个阵营，白色的为一个阵营。随着诺诺的到来，我们的小院子一下住了6只猫猫和6个大人，还有个小宝宝，打扫的工作量大大增加。于是我索性将用了7年的戴森 V7升级成了戴森 V12 Nautic 洗地吸尘器，光学软绒滚筒吸头，能把肉眼看不见的灰尘、毛发、颗粒通通消灭，连柜底、沙发底也能深入打扫。再换个洗地的滚筒，一推一拉，液体污渍轻松处理。超难清理的猫毛头发交给防缠绕螺旋形吸头就能一遍吸走，顺便还能生成除码。还有宠物毛发清洁套装，可以每天给猫咪梳毛，从源头吸走毛发皮屑。从我养猫以来，戴森就一直守护我们全家的干净卫生。诺诺，看见没？这是我的娃，认一认。刚来就安排工作。一家7口6只猫猫，我们的小园故事未完待续。